迪娜皇家狮子会于9月7日在埃罕布拉市金凯旋宫餐厅举行盛大的第四届就职年会及慈善筹款晚宴。获得连任当选2013年会长的陈思平会长特别感谢狮子会成员再度支持他，选举并赋予他2013年会长的重大责任。这是陈思平会长获选的该会第三任会长，他表示将会继续发扬狮子会的精神，为服务社区而贡献时间及心力。南帕萨蒂娜皇家狮子会在过去数年曾经发起并参加了多次的慈善活动，2011年11月成功的举办了感恩节活动，为年长的市民提供了食物、娱乐以及礼品。12月份，陈思平会长组织了圣诞节慈善活动，捐赠社区的孤儿，包括晚餐、卡拉 OK、歌唱、武术表演等等。大家好，我是萨斯帕斯鸟皇家狮子会的会长陈思平。那很荣幸呢，今年呢，大家又选我当会长，那这已经是第三次接任会长。那谢谢大家的支持与厚爱，那我会秉持对社区的服务继续的努力。我们狮子会呢，在过去呢几年呢，并参加了很多次的慈善活动。十一月份呢，就成功举办了感恩节的活动，为年长的市民提供了食物、还有娱乐及礼物。那十二月份呢，我们组织了一个圣诞节的慈善活动，捐赠呢社区的孤儿，包括了晚餐，还有卡拉 OK 的歌唱、武术表演等等。那今年呢，我们也请，就是一月份的时候，我们请到本地的知名画家捐赠了义卖的作品，那为这些孤儿筹备的一些款项。那今年的二月到六月呢，我们狮子会举办了很多有意义的研讨会，包括了风水大师 Master Wu 的风水讲座，还有郑伯仁律师的法律专题演讲，还有财经，还有集美容的保养讲座，还有一个就是红酒品酒的讲座。这些活动呢，都提供了社区有很有意义的资讯。那在未来的一年呢，我们会继续对社区贡献心力，更会对那个弱势的孤儿保持慈善的关怀。特别一提的是呢，我们会今年会致力的参加于其他的狮子会的活动，以及扩大到新会员的引进。那谢谢大家今天的光临。